桃园平镇一名女子在公园遛狗，但是没有牵牵绳，路人见状好心的提醒，没有想到女子呢居然是口出恶言，还反骂对方。吵架吵到一半时，女子的狗狗突然间跑掉了，民众将画面拍下来 po 上网，不少网友批评说，要是狗狗失控了实在是很危险。对此桃园动保处表示，宠物没有牵绳最高可以处10000元的罚款。这样子歇斯底里，我没有牵绳吗？你的绳子勒，他刚妇女在公园遛狗没带牵绳遭人提醒，不但不听劝，还反呛对方，甚至口出恶言，裤子脱下来，衣服脱下来啊，都没水准、啊，不停叫人脱下衣服裤子，双方吵到一半，妇女的宠物狗还直接跳下椅子跑走。啊！你的狗跑掉了，你的狗狗跑掉了。争议行径出现，桃园平镇一处公园，近期有民众带毛小孩散步，看到一名妇女放任自家博美犬四处跑，而且这只博美犬还曾经咬过他家爱犬，让他出声提醒，但妇女不但不听劝，反言相向，甚至挑衅对方的宠物。附近民众则表示，这座公园时常有学龄前的儿童玩耍，放任宠物的行为真的危险。现在有那个学龄前的幼狗，要保护他们的安全。你就说很乖很乖，我们家狗不会咬人。他说表现，然后说他容易就发狂。桃园动保处说明，宠物没牵绳还不听劝，最高可处10000元罚锾，罚钱事小，若伤到附近孩童，可不是单纯花钱就能了事。记者林柱强桃园报道。